我们家的新成员小熊已经很适应家里的生活了。接回小猫之前，我也有不少担心，陪伴很治愈，可家里清洁真的很麻烦。奶爸更愿意让大熊和小熊自在相处。大熊和小熊玩耍之后，地面、沙发、地毯到处都是毛发和碎屑，反复打扫特别费时间，日常清洁真的很消耗精力。为了让家务更轻松，我为奶爸准备了有望扫地森吸尘器，很省力，单手也能轻松操作。地面杂物、地毯、毛发、角落缝隙都能轻松清理干净，养宠家庭的烦恼都能很好的解决。它的地刷不易缠绕毛发，有了它再也不用担心毛发的问题了。搭配专用刷头，轻松打理宠物毛发，用完放回基站，它会开启自集尘，还有100天免到抑菌尘袋，不用动手清理尘盒。有娃有宠的家庭，这样的清洁帮手真的很实用。有了有望扫地僧，不再被家务打扰，温馨时光。给你吸毛了是不是？喜欢这个是吧？守护家人与宠物的日常陪伴，也能保持家居干净舒适，让居家生活更惬意。